现在呢，很多的家长是不是都在用作业来消耗孩子的能量？是不是多数都在让孩子不懂呢？硬学真的很难受。然后呢，越学呢就越不懂。其实很好的教育啊，不应该是关起门来逼孩子学习的。比起我们这个督促检查啊，我们作为家长的更应该关注孩子的这个心理，让他从内而外想要的去学习，才能呢真正的爱上学习。比如说啊，你没有时间教，或者说没有耐心教，或者说是不会教，那么一定要给孩子买一台学习机。但是呢，应该很多的家长不怎么会选这个学习机，导致了花了钱呢，孩子呢也不爱学，然后呢放一边就积灰了。你看，我给我孩子现在用的这款是作业帮的学习机 P30的，精挑细选出来了。这个呢，它特别的好用，它一台呢直接顶用了6台学习机、学练机、阅读机、辅导机、早教机、平板电脑，功能全部都融合。从孩子呢牙牙学语呢到备战高考全学段呢一路护航。而且你看，它是一个12英寸的护眼的大屏哦，孩子呢久学呢也能轻松的保护我们的眼睛。标配专业的学练笔，书写起来跟纸上一模一样这么流畅，侧锋还有粗细的变化，手掌贴合超舒适，学习资源呢更是牛到不行。我们这款有600万套的真实试卷，170万册的主流教材，299个教材同步学哦，100强名校真题实习更新，价值6万的1800册的热门教辅免费练，学练无缝衔接，19亿的真题库，93%的真人老师视频讲题，而且有 AI 大型辅助的作文批改，知识图谱精准查漏补缺。如果说你们家有孩子，也想给孩子入手一台学习机，那么呢，22号9点记得来我直播间的价格包你满意。